看看剩这些布料全部给它拆出来做福利青了，这么厚。杜老师已经给家里安排好了，你看有很多朋友问钱乐福利为啥还没有发货，因为都是预售了，都是有布料给大家直接做了。阿朱他们正在给大家发货，现在是因为最近都不会再播夏装了，然后店铺里还有的话就发货晚点，但价格现在特别划算，这五天之内肯定能发多万的。最近俺都去找秋装了，夏装你们自己去，这个颜色即时套豹纹剩了有几只套，93颜色了。啊，海棠剩了有几只套。像他这剪了吧？4.8块，虽然俺俩走了啊，但是家里有人在给大家做。老师，我走了，你给家里哥全拿了。几点了？9点准时上班啊！你要叫听见谁说你迟到，可咋弄？你自己说。说最多的就是不干，我感觉我跟你说最多的话都是，要不你别干。这废品给家里卖了吧？到时候你拿住要多了，你都给我。哎，留个小猪头了，家里收拾干净啊。奶茶好吃的受不了，奶茶蘸蘑菇，再去买点汉堡更装饰。出去一趟，跟旅游上了，一看这吃的喝的。到达，共有20个服务区。我给你俩预发三张，不要吵架。那你不吵架，我这人一般都不会吵架。第一站，咱先出发去一个大衣厂家。这个飞度车还有一个细节我非常喜欢，都是它这个地儿开个空调口。可以当一个车载小冰箱，至于往那一搁，不是别搁冰箱里，拿出来都凉。250米靠右上坡。这回咱俩得看好，别走错岔儿。上次走错岔儿，要多走了2小时才走回来。放心，走不错，老司机了。我那穿过风花雪月的年少，我那拖着岁月的背包，我的青春。这来一趟跑高速，这油耗又该降下去了。现在是7.1，估计咱回来都得变成6.6多。上一次淘宝变成6.7，其实这个我也没啥意义，平均油耗要算个平均数而已。我一直认为就是你降到那个降到6.8之后，那油耗以后再消耗的话都会少一点了。我一直认为是这个原理，原来不是，只是去一个平均值好看而已。现在已经破了有300多公里了，然后有点瞌睡了，等会儿打算找一个就近的服务区休息一会儿。刚才给服务区停了一会儿，要进来一车蚊子，这会儿车带不完呢，咬死我了！秋天的蚊子咬得人可疼。现在已经晚上8点了，还没有到地方，白雪已经开始在这儿洗漱了。还要吃个我上车上贴的面膜，熬夜祭酒面膜。